6今天是6月1号，可能在后天你可能就会宣布一个消息，这个是你已经做好的决定吗？算是我做好的决定吧。对，因为在跟俱乐部沟通过很多次以后，俱乐部那边也尊重了我的决定。Uzi's a really interesting player. Uzi's name is already etched in the League of Legends history books. He was a mechanical genius in the game's early days and was the first player to make consecutive world finals. He was the poster child for his country's esports scene. 其实你要说萌生这个想法，就是在我1年前、2年前就有，突然有那么一天你会发现你的身体，就是特别是这个右边这条手臂这块嘛，就会发现你握鼠标都握不住的那种感觉。确实身体方面是最关键的原因，也不怕告诉大家，真的我是有糖尿病，而且是很严重的那种。就现在一部分的原因也是因为这个吧，因为我现在要吃药来维持我的血糖。对，基本上那个药吃完以后的感觉呢，就是饭基本上不怎么吃得下，然后呢每天都会特别的疲乏，就是你会觉得你自己睡不够。对，然后在这种情况下，我真的就会想着，我在一天10几个小时的训练量扛下来，扛得住吗？我最担心的就是我坚持不下来这样的训练强度，可能就保持不到最巅峰的状态。真的扛着这样的身体原因回去打，可能也不是大家眼里的那个最好的自己。软，特软，然后也特别酸，就脚底下那种，这里还有脚趾底那个。哇，特别软，感觉走路跟瘸了一样的那种，要飞走。我跟很多人都聊过，但是因为很多人都会认为我是不会退役的，觉得我，都扛了这么久了，应该还是能顶过来的嘛。对，所以说其实这个想法每个人都知道我有，任何时间点的时候我都有可能去退役嘛。但是到今天做了这个决定的这一刻，我自己也没有想到，因为之前也说了，就是有很多东西还没有做到，很遗憾。就是感觉可以做到更好的地方没有做到更好吧。对，我觉得就是真的，如果时间还够，如果我还可以的话，我相信有很多东西我都是可以去做到。这应该是你以选手身份接受的最后一个采访。可以这么讲吧，我觉得对。在这样一个时刻，就是有一些事情，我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去谈、去回忆。自古英雄出少年，2013年 UZI 横空出世。I think it's safe to say Uzi and Faker are the two most famous players to ever play League of Legends. 有没有人想要来喷这句话？但我现在想告诉你们 ，UZI 就是世界第一 ADC。一个正常的职业选手的巅峰一定是在2年，因为他的心理承受范围会影响到他整个职业生涯的状态。我觉得这个就是你承受范围能有多大，我觉得你的巅峰就能走多远。自己看来，我觉得当我打职业那一刻，我就是最巅峰的，因为我很喜欢就是这个环境，而也很喜欢在舞台，就是那个比赛场上的那一刻。因为在每一次失败之后，你会成长。在每一次你赢完以后，你下一次会更想，所以说你只会一次比一次更强。其实每个人认识我的方式可能都不一样，大家更多记得我唯一的那个比赛是 OMG 世界赛那一场。其实如果你让我自己选的话，打的比较满意的还有一场是联赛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是 S3的时候吧，还是对 S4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是联赛打 IG 嘛，有一场我用的我也。还在秀有红马5连肉，没有关系，比赛进场，还有5杀的机会，看看现在这边3下不够，没打出来，最后一下接到了，然后在中路是拿了一波5杀吧，我记得那一场比赛其实对我自己来说是一个，在当时那个情况下能够操作出来那种操作，其实我是现在回想起来是对我最满意的吧。老司机开车撞起2个人，全部残血，卡莎推到了后排，优在这波要收割3杀，还有一个人头，这波全要收4杀，5杀，
近在眼前，哇！又在玩卡莎，张飞吃豆芽呀！来，他才到了，由头帮忙把对方的一个输出给顶走，但是这个点上看上去一个大招，反身用大招走，于三这边挑上去，往后面拉，于三没有死，哇，这不天秀了，天秀了！这个位置，大招闪现，拉到了突破，辅助点血秒掉，又在收割了，杀戮漂亮！今年小狗已经拿下2个冠军了。接下来还有上的奇迹，半年的旅程，等着他来创造。5Z，在一个激烈的交锋之中，最终是 RNG 站上了南京之巅。虽然现在还没有最终推到基地，但是我们都知道结束了。这场比赛真的是太精彩了，这个比5都是代表着 LPL 赛区最高的水准，而且这代表的是世界最高的水平。特别是在18年的时候，你让我现在回想起那一年，那一年我都不觉得我自己是真正的是一个那么好的自己吧。对，我没有想过真的那一年会是成为整个职业生涯最好的一年。对我来说，第一个 LPL 冠军是我印象最深刻。虽然你进了无数次决赛，你打了无数个比赛，但是你没有拿到最后的那个冠军，你永远感受不到那个胜利会给你带来的那些东西。每一个冠军对我来说，特别是那一年，对我来说含金量都很高。对，因为有了第一个才有第二个。特别是打世界赛的时候，每一个国外的媒体都会采访我，你觉得这次你会拿冠军？当 MSI 决赛的那一刻，我进到决赛的那一刻，他们问我的时候，我那一次的回答是最肯定的，因为那次我觉得我们真的是可以做到的，也可以真的拿到这个冠军。所以说我那一次采访是我接受过每一个世界赛的采访最自信的一次。后面虽然奖杯很多，但是没有一个值得炫耀的，兄弟们。后面全是各种奖杯，但是没有一个拿得出手的。哦，有一个金牌。对啊，就亚运会的金牌。我觉得亚运会冠军的话，是真正的让很多外界的人就是会对电竞有一个了解，不光光是在电脑前打游戏而已，就是让大家更认可这个电子竞技这个行业。这是对于整个电竞来说是一个很重要性的一刻。只剩下2个人，纳尔已经粘上来，粘到小狗身上，小狗倒了。优哉这个被寄予厚望的男人，即将提前告别我们2018英雄联盟全球总决赛。对于 RNG 来讲，他们遗憾地结束了本次2019全球总决赛的旅程。其实 S7对我来说也是一个很遗憾的人，因为当时的队友也好，状态也好，其实大家都算是一个很好的状态，但是自己的状态并没有说超乎我的想象吧。因为当时的 Faker 是真的特别强的。我说加鸟这个点虽然能让我们中路对线很舒服，但是这个英雄他是对线让你舒服以后，但是打到后面我们是打不了的。给加油，因为皇子加鸟是太厉害了。但是这是我们有猪妹的情况下才这么做，要是没猪妹的情况下这么做很不妥。选手沟通以后说这个问题我们是可以解决的，然后打了倒数第2场，发现效果确实还不错。SKT 的一个阵型失去了最主要的输出，后续在一个小补浪就没有想象中那么差。打完以后嘛，第5场呢，自然而然的觉得 OK， 那我们继续。对，就导致一个，因为比赛输了嘛，导致这成了一个就是大家一直说的一个问题。你要相比后2年的世界来说，大家都尽力了，对。我觉得也沟通过了，我觉得输就是输在技不如人嘛。对 ，S8世界赛就不用多说了，对，就是大家应有的一个实力、一个状态完全没有拿出来。RNG 状态起得太慢了，这真的没想到。我觉得就是每一个在 S8的 RNG 每一个职业选手心中最大的遗憾，在最巅峰的状态下，然后打出了最臭的比赛。然后每一个队员，包括我自己，都是彻底的拉垮的那一种嘛。对，所以说我觉得 S8的比赛就说白了就是我们，就是自己把自己玩垮了嘛。可能拿了比赛冠军太多了，膨胀了吧。可能是因为那年拿了太多的冠军，太知道怎么赢了，到最后又忘记怎么赢。我觉得你这个说得很对，对我觉得就是这样。
为什么 S8的时候会打成那样嘛？我觉得对我来说，真的就是一个不能接受的一个事实吧。对我自己来说，不在特别的时刻，我都不愿意去回想。输的那一天，我的当晚就飞回中国了。我觉得没有说有没有走出来吧，我觉得更多的是我不愿意去接受。对，我觉得如果让我付出一些东西，让我重新来一次，我会选择重新来一次。对，这是我一个不能接受的一个地方。我觉得 S9就是，我可能做的更多的就是只是把自己的状态变得更好。就是每个人都会有一点心理的那种压力在嘛，啊，我们会不会又跟 S8一样？大家在每一次比赛前可能压力就会很大，大家可能就是大赛恐惧症一样的那种感觉。你会怎么去看待很多网络上对你的评论？你会去看这些吗？可能进入到电竞这个行业中，可能好像就已经接受了这个事实吧。你可以不支持他，但是你不要加入到讨厌他的那个行列。不管是在以后还是接下来多久，就明天也好，后天也好，我觉得希望大家给每一个职业选手都多一点理解吧。因为其实你们仔细想一想，每一个电竞的职业选手都是小孩子。而不是说他就是27、8、24、5，他们都是17、18岁，甚至于16岁，他开始接触到这个行业。他可能那个时候连一个手机他都不怎么会使用，只是会打游戏而已，对吧？但是当他发现了解一个新世界的时候，然后所有人都在喷他，然后他就一直去想，那我干嘛还要干这个呢？那我干嘛不回去自己休息一下？你怎么评价自己？你觉得UZI强吗？其实不管问谁都会说是强。但是，在这个强的整个过程中，其实有很多人都为你付出了很多，不管是教练还是队友。就是成就我最大的一个原因，就是队友愿意去牺牲。我觉得这就是队友付出的，而大家看不到的东西。你怎么看待大家说，打电竞是玩物丧志这样的说法？真正的去了解的话，你会发现，现在的打游戏，不管。就说的更夸张一点，每一款游戏可能都有一个电子竞技的队伍。玩物丧志的话，这是占一很小一部分的，而且随着现在的这个电子竞技行业的发展，会更多的人了解到电子竞技，会发现不是这种一个情况。我认为打游戏和电子竞技是两回事的。一个喜欢打游戏的人，他有可能会成为职业选手，但是他要经过很长时间的训练，可能就是万里挑一。一个爱好变成了你的工作，你只会做得更好，对吧？我觉得是这样子。这也是我真的很开心的一个点，因为如果没有电子竞技这个行业，你说我上学也不行，你说我以后要干嘛？这是一个未知数。你想象中的退役的仪式会是什么样的？其实我没有想象我的退役仪式会怎么样，对，因为其实我的心里想的是，我还没有离开这个赛场，我一直感觉这只是一个暂时性的吧，但是这个时间可能是接下来的所有时间，也可能只是1年、2年、3年，对，就是真的我还没有真正的接受我退役的这个消息吧。哎呀，我到这一刻我其实是挺难过的，我特别就是不爱就是这个样子，因为更多的给大家展现的我就是一个特别傻的那种感觉吧。真的我，但是还是要说，就真的以后可能是剪子好了，对，UZI可能要暂时告别大家了。对，我觉得就是还是很感谢这几年来一直支持我的人，然后还有我每一年的队友吧，大家也不要太多的难过吧，因为我只是告别了这个赛场，我觉得说不好我以后还会回到赛场，对，而且我一定会出现在大家的视野里面，请大家继续支持我和 RNG 电子竞技俱乐部。真的，如果以后我的状态还有我的身体方面我都能够恢复到最佳，或者是能够慢慢的变得好起来，我还是挺想回到这个赛场的。对，这当然是我就是也是有一个遗憾在里面嘛。如果真的有机会，我觉得我还是会回去的。你觉得这个机会很大吗？我觉得当我离开的这一刻，这个机会会很渺小，但是我肯定心里还是会想着是不是真的有这一刻嘛，这是我的一个很遗憾的地方吧，所以说心里一直会想会不会有这一刻到来。 会不会有这一刻到来？ 会不会有这一刻到来？
视频长按点赞，一键3连。